哎，你们见过外国人砍价吗？我大胖媳妇去市场砍价，被砍的老板都替她着急。在铁岭，她跟我妈一起去贸易城农贸市场买毛裤，老板开价398，大胖媳妇憋了3分钟，裤子都憋湿了，说378。老板也懵了，这老外好像是懂砍价文化，但是不多。我妈一看给他扒拉一边了，贵，一边待着，80卖不卖？老板一听放松了下来。哎妈姐，你这么砍我就放心了。我刚还以为你领个外国记者来拍真人秀呢。我老公惊了，居然替老板反砍我妈。人家成本下不来的，一条毛裤80 is not okay。我妈说，我看你像加拿大派来的大窝囊废，大窝囊废。我妈说你这胳膊肘子老往外拐呢。我老公说往里一拐，那不脑血栓吗？然后老板说姐，你诚心买，我诚心卖，你看这样。我妈不由分说，拉着我俩就走。Jamie，我告诉你，砍价这个事儿就2步：一，出价就是对方要价的1/5；二，看对方急没急眼，急眼了就说明底线被掏了，没急眼就说明你给价给高了。你看老板乐呵的，那就是给高了。然后老板就开始往回叫俺。3分钟之后，我妈100块钱买了2条。那一刻，我老公的三观崩塌了。那一刻，他觉得他丈母娘赐予他的不是毛裤，而是从此他行走江湖需要的一双腿。虽然他线下是社恐，不会讲价，一到线上社牛，学到那点知识点，激情四射。第一次进直播间就把功力用错地方。人家直播间美女说：“老铁们，来扣个1，我给你们谈到了价格，一会儿29块9秒杀。”我老公看着屏幕也不秒杀，开始算。丈母娘的叫回萦绕耳边呢，29块9等于30，然后我只给1/5，30除以5，算了1分钟，最后在直播间打个4块钱。我刚开始还看不出来他是口算还是心算，后来证明了是珠算，是珠算。我说直播间是不砍价的，再说为什么是4块钱呢？他说30除以5吗？等于4吗？我说文30除以5不是6，而是4啊。他说文我不是老外，而是老铁呀。反正占便宜这事属于他终生所好吧。但是大家都知道，占便宜这个领域，我婆婆才是鼻祖。但是鼻祖居然到现在都不知道，在遥远的东方有一个为他而生的特殊的文化现象——双11。前几天我婆婆给我老公推荐了一个什么生发膏，我老公说我先收藏先不买，因为Double11更便宜。我婆婆说儿子，你这你是退化了吧？最便宜的不是7-Eleven吗？7-Eleven吗？然后大胖媳妇就开始文化输出了，然后温迪就疯了。他们娘俩跨着16个时区，一个白班一个夜班轮着比价。我让我老公给我爸买瓶好酒，我让他搜的是贵州特产茅台酒。我老公这边拼命比呀，我婆婆那边也加入了。第二天早上我一醒来，27条我婆婆的未读短信，说她找到了全网最低价，39块钱4瓶。我说就是铁岭茅台也不至于这个价，你搜的是贵州特产吗？我打开链接一看，还真委屈他了。人搜的时候贵州特产还在，但搜索过程中茅台丢了。我婆婆替我搜到了全网最便宜的老干妈，但确实是贵州特产。我妈看见我大胖媳妇和他妈这样都快疯了，就很不理解。我妈说：“你说我线下讲价就完事儿了，咱咔雷厉风行。你说你俩搭了一整天时间，挣个25块钱，你干点啥不好呢？时间就是金钱。”我大胖媳妇早有词：“时间就是金钱，但金钱就是金钱。我有的是时间，但是我没有钱。你说我除了工作以外，也很难打工赚外快。辅导英语行业颓废了，开网约车驾照错位了。你别老画那个时间的饼啊 ，time 可能造 money， 也可能不造。我30多年的 time 就没造出很多 money， 只造成了毛发变细。money 也没翻地方，只造成了脂肪肝。我是觉得吧，赚钱不容易，花点时间省钱这个事儿没有毛病。但主要是现在是购物网站的优惠方式，凑单满减膨胀金太难算了。反正就以我这数学水平，最后就是时间也没了，钱也没省多少。所以我觉得省钱还得是东北大妈。她丈母娘除了1/5法，还有淘特兜底法，比来比去还是淘特便宜。想买啥直接就买，搜索的商品只要看到机构表，直接下单就是便宜，还有机会赢免单。双11期间省时又省金，这个 APP 属于实金。哎呦我的妈！省钱比价谁更强？淘特的广告怎么样？大胖媳妇去调解外国人和中国人的婚姻矛盾去了，那婚姻矛盾让他调的，立马就离。前2天我跟大胖媳妇一起出席了一个在澳大学校这边的家长活动。这次我俩去吧，有个重要任务，就是出席的这群家长里边吧，有一个妈妈，她呢全职带孩子，然后她家孩子呢报了一个舞蹈班，教的特别好，但这舞蹈班离哪都非常远。我跟大胖媳妇都没有时间接送，但在澳大非常想去。然后我就听说呢，你如果哪个家长跟这位美国妈妈关系比较好，他就可以顺手接送一下你家孩子，在澳大这个课不就上成了吗？我就跟大胖媳妇说，老外的事儿你搞定，你去跟他唠唠嗑，聊聊天。你看他今天这个状态看起来非常低落，你问问他咋的了。大胖媳妇就去了，我就离大概3米搁这听着。他问人家，嗨，最近怎么样？那个凯特说，不是很好，我和我丈夫准备离婚了，我可能要带着孩子回美国了。大胖媳妇过来跟我说，完了，不可能接送了，要回美国。我说先别气馁，也有可能人凯特就正在气头上，你先问问咋回事，如果不严重能劝的你就劝一劝。大胖媳妇又过去了，问凯特，因为啥呀？凯特说，你也知道我老公是个中国人，我们在生活中就是文化差异太大了。比如说我老公每一天都只想吃火锅，别的他都不爱吃。你能理解一个人每天都想吃火锅吗？大胖媳妇说，
能啊。凯特说是每一天啊，今天重庆红油锅，明天酸菜白肉锅，后天贵州酸汤锅。大胖姐说你说话你就好好说话，你别缠我。凯特说我哪个锅都吃不惯，我也不喜欢吃那个蘸料。在这段婚姻里，从来就没有人在乎，我根本不喜欢麻酱。大胖姐说那油碟呢？油碟呢？第二天孩子放学，大胖姐去校车点接孩子的时候又去找人家去了。见着人凯特第一句话，如果麻酱和油碟你都不喜欢，还有干碟，这玩意儿才好吃呢。我现在随身都带着，随身都带着。大胖媳妇跟凯特聊了能有1个小时，回来了。我说咋样的唠的？她能重新给她老公一次机会不？大胖媳妇说哎呀妈呀，我忘了她要离婚的事儿了。她能不能再给她老公一次机会我不知道，但是她答应我一定会再给火锅一次机会。听完我就批评大胖媳妇儿，我说人家纠结的不是火锅，是伴侣是否关心她。举个例子，换季皮肤容易敏感，你就送优色林舒缓霜。我敏肌的姐妹人手一支，质地清爽，涂上以后舒服多了。短期速修敏感，长期维稳屏障。晚上我叫凯特来我家吃饭，我寻思我也安慰她一下。大胖媳妇儿趁我俩聊天的10分钟，居然做出了一个外国人火锅入门教程 PPT， 还挺正经。上来先讲一下起源，在网页上直接复制的，起源在西汉。结果自己不知道西汉啥意思，还得问张大铁。喂，这火锅，西汉什么意思？西汉就是喜欢，你喜欢我喜欢你。第二步是判断题，纠正了外国人经常误以为火锅的那些食品。冒菜，Is it hot pot？ 你在？關東煮，Is it hot pot？ 你在No, they are not hot pot. 第三步是练一练连线题，连什么火锅配什么蘸料最好吃啊，北京长阳麻酱，白西牛肉油碟。大胖媳妇指出，这个环节的薄弱是凯特不喜欢火锅的根本原因。凯特看完 PPT， 语重心长的跟我说：“你老公是不是有病？”我说：“你先别管他，他做这 PPT 就是想表达一切差异都是可以适度调和的。你说实话，现在的你还想离吗？”凯特说：“我说实话，看完这 PPT， 我觉得我也许不该离，你应该离。你随便吗？都说这个混血颜值高产出，随便生个撸一撸。混血的宝宝比较可爱，颜值比较高，这个事儿有没有科学依据呢？有没有科学依据？你说有没有科学依据？就我家的一对混血姐弟花，颜值画风很混搭。他俩的画风有多不搭呢？就怎么形容呢？就感觉罗马假日里赫本坐在小电动上，优雅而高贵。镜头往前再一拉，一看骑车的是赵四。你看起来他俩关系挺好，但实际上我家姐姐非常嫌弃弟弟，是不是嫌弃你啊？但是他俩最大的区别还不是长相，是体格。姐姐像活驴一样特别强悍，弟弟像黛玉一样特别娇弱。姐姐一年四季不管啥时候打开冰箱拿出来冰水咕嘟咕嘟就有灌，弟弟离冰箱2米我妈就得抱走，说有凉风。别说喝冰水了，就吃啥喝啥都得恒温，都得是先做热的，然后我妈拿小风扇再得吹。姐姐胆子贼大，活泼好动，弟弟胆子贼小，还有点老气横秋。姐姐啊，大冬天短裤冰水冰滑轮，4年没进医院的门。弟弟一年四季棉裤腰，今天咳嗽明天烧。然后大胖媳妇就看不下去了，说看不了拿铁这么娇惯，从此拿铁要交给他带。所以我家可怜的小拿铁现在每天就过这种多产的日子。我是爸爸，爸爸。拿铁也是没想到，都说人这辈子有几道坎儿，84有灾儿，73有难，最大的坎儿竟在1岁半。1岁半，那我妈看着肯定想打他呀。咱们的妈妈们啊，就当他们无法用科学去解释一个现象的时候，她往往会给出2个简单粗暴的结论：一，你现在我让你嘚瑟，到老了全落病。我老公就很费解，烙什么饼不能现在烙？春饼啊，春饼啊！我妈说将来你老了就烙了，烙了你就知道了。我老公说你这不是烙饼，你这属于画饼。你说就烙个饼，你还不说啥时候烙，你还不说烙啥饼，就给一个泡影，还老了就知道了，净整那个向天再借500年那个事儿。咱妈妈的第2个说法就是咱们体质不一样，基因不一样，我们不能像你那么虎。我老公说咱俩不一样，他俩怎么能不一样呢？这俩孩子一个母亲一个父 ，exactly 重合的基因库，同祖而来又同宗，同一个太姥卷大葱，他俩的先天体质和基因是一模一样的。今天的不同，完全就是生活习惯和待的方式不一样。但是我也希望拿铁能就是被他爸带的稍微强壮一点。我认为孩子就是除了情感上适度粗糙没毛病，就是有点可怜拿铁了。在俺家，父子关系咋修复？天凉不让穿衬裤，文化碰撞哪家强？谁命不硬谁投降？妈只能在营养上先给你打好基础。这款诺优能孕汇奶粉大
品牌，喝着放心，主打好吸收。因为喝奶这个事儿跟读书一样，书里有多少营养重要，但能吸收进去多少更重要。拿铁呀，你得要点强，赶紧从中杯往大杯发展。长大了你也骨头你爹，为娘的只能帮你到这儿了。